家这个双座啊，就是驾副座，就是或者是半驾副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椅，就是坐灯椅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根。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手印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臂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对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根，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e de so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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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 Baba, baba, maya, la, ah, chaha, saha, cha. Ah, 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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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e, je, lol, eh, eh, oh, oh, ah. Kakanga gana, zatan, zatanya, tatan, zatana, tatan, zatana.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啊啊哦哦哦热热乐乐一一哦哦啊嘎坎嘎坎啊咋咱咋咱呀咋咱咋咱啊咋咱咋咱啊爸爸爸爸妈呀啦啦啊哈哈撒哈恰嗯耶达玛耶达扎巴巴耶登德克达坦嘎多哈呀安德登克扎哟努罗达耶奥巴德玛哈玛那阿索哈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 Om ye dama hita trabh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aroda Yambadama khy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利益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相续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人面前跟我们讲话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长的公爵多半跑了选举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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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那一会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事，也不呢就是迎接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原始诸妇女戏称男子寒，寒门金献鬼，男子赚钱生。他这里呢，就是说原世界上的这个所有的这种这个妇女啊，就是妇女呢，都这个变成这个未见的健壮的这个男子寒。然后原世界上呢，就是所有的这些卑下的人呢，就变成这个高官者。就是地位这个显赫者，还有呢就是世界上的许许多多的这些傲慢者啊，就是傲慢傲气十足者呢，就原他们呢就是变得这个温顺这个谦虚啊，就是应该就是居住一切功德之身。那么首先我们这个就是讲为什么这个菩萨的愿当中呢就是愿这个世间的这个女人呢、就是变成这个男人。这个有关这方面的这个教言呢，就是以前也是讲过，
实际上呢，就是佛教的这种这个思想和观点呢，并不是是这个就是歧视这个女人呢、就是重视男人，就是不是这样的。应该呢，就是佛陀以大慈大悲的这个这个智慧照见，就是我们这个女众啊，就因为这个前世的不同因缘，就是寄生当中呢，就是也有很多这个与男众大多数相比较起来的话呢，有些地方啊。就是应该就是不如，就是而且这个烦恼也就是比较这个慎重的。有关这个大乘经典，比如说十二因缘经当中呢，就是有一个阿罗汉呢，就是他彻见这个就是彻见很多的这个女众啊，就是在这个地狱当中，就是地狱当中的这个女神呢，就是占的比较多。就是当时这个佛陀呢，就是告诉就是有这个四个原因，就是第一个原因呢，就是讲这个就女众呢一般都是就是对这个财物啊，就是对这个珍宝当这个财物呢，就是比较这个贪执，就是。然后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他的嫉妒心啊，就是比较这个强。然后第三个原因呢，就是讲啊，就是平时这个说话的时候呢，就是口音比较重啊，就是做是非啊，就是就比较这个厉害的。然后第四个原因就是他的平时的这个贪心比较重的原因呢，就是身体的姿势也是就不如法的，就是现象比较多。还有这个《真法莲珠经》里面呢也讲了，就是在恶鬼当中也是有很多这个女众，就是这个原因是什么呢？也已经讲了，就是具有这个贪执啊，就还有这个嫉妒心啊等等。当然就是极个别的有些啊，就是境界比较高的啊，就是或者是有些成就者啊，应该就是心地善良啊，就这样的这个修行，这个女众来讲的话呢，也是远远超过这个男众啊。就是原来记得我们这个极乐原文当中呢，就是引用一个校正，就是说是这个身体地涅境界高啊，就是就身体虽然是这个地涅，但是境界高。就是、然后那个拉拉群众仁波切是有些这个境界高的这个女众的话呢，就是远远超过就是100多个这个坏男人。还有呢，我们实践当中就是所谓的这个寒门呢、就是这个平寒镇，也就是说呢，就是极为的这个中心地涅的，或者呢，就是行为这个不如法的，就是像实践的一些妓女啊、屠夫啊，还有一些孽人呐、以及呢，就是这个乞丐等等，就是许许多多的一些这个可怜的这些人呐、那么可怜的人呢，但愿就是诸佛菩萨的这个威力和我们这个大乘这个佛子的这个三根。
这个会相啊，会相三个人的这个能力呢，就是让他们就是在很快的时间当中获得了这个高贵的这个地位啊，就是然后这个一些就是财富啊名声啊，以及呢就是众多的一些这个荣华富贵的这个功德，就是我们应该这样这个相。然后呢，还有世界上是许许多多的四相虚当中没有任何的这种这个功德，即使有一点功德的话，那就是也就是成了这个正常满者的。像这些这个傲慢者的这个相虚当中呢，不要有如是大的这个烦恼，一定要就是即使你有再什么样的这个功德的话，那就是应该这个顺顺必然。任何一个人呢，只要自己有一份这个就是超越别人的一这个力量的时候呢，就自己觉得是自己是很了不起，就是这是我们在修行过程当中也是个最大的这个障碍啊。以前也是用过，就是这个具有这个傲慢的这种这个这个铁球上的话，那就是中功德的这个碎啊，就是不会这个占一地的。因此呢，就是愿世间上的这些傲慢者呢，就是都应该就是变成这个谦虚者啊，就是对任何人的话呢，就是平易近人，就是有一种这个亲切感，有一种这个温和感呢，就是那这样呢，就是才算是真正的这个大乘行者。否则的话呢，就是有些世间人呢，稍微有一点这个功德的话呢，那自己呢，就是在外面的这个身体和语言上就开始这个就是暴露无遗，就是最终呢，就人们也是看得出来，哦，就是因为他的这种这个傲慢呢，是以这个原因就是导致的，就是这样，就是确实修行呢，就是没有这个任何的利益。下面呢，就是说这个为共同之利啊，回向呢分两个方面，就是一个是回向成为这个利益之因，还有呢回向成为安乐之因。首先是回向成为利益之因呢，原足有情众，因我诸福德，悉断一切恶，常乐复善行。那么就是这个偈颂呢，就是主要这个说明呢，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功德呢，就是回向给这个众生。怎么样回向呢？就是愿这个四见神啊，就是三千大千世界当中这个所有的这些众生的话呢，依靠这个我们就是这次讲述这个如心论，还有你们呢就是听说啊，就是听闻这个如心论，然后很多人呢虽然没有听闻，就是也有这个随喜的，也有呢就是赞叹的，也有呢就是对这个善举呢就是是值得就是升起欢喜心的，就是各种各样的人呢，那么这些这个功德呢就是全部集聚起来，就是回向给众生。更重要的是呢，就是吉天论师啊，当时那个造这部这个论典的时候呢，就是将这个三十的这些善根呢，就是都以回向过无量无边的这个众生，就是
那么这样的这个如海办的这个功德的话呢，愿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个众生呢，愿他们呢在生生死死当中，就是端除一切这个杀生吐道这个邪淫荡，就是世间的这个世苦三业，还有呢就是犯菩萨戒啊，犯别戒多戒啊，犯那个密乘戒啊，以及这个佛指戒的所有的这些罪业恶行呢，就是全部就是断除啊，就是因为断了这个恶性的原因呢，愿这个他们的这个这个恶果呢，就是也全部就是就转生为地狱恶鬼旁生，以及呢在这个即时转生的三趣当中也是变成这个这个盲人啊，就是淫雅乞丐啊，就是忠心恶劣者，这些的所有的这个苦果呢，就是全部这个消失，就是这样像。然后同时呢，就是愿这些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个众生端出恶业之后啊，心慈就是什么这个不杀生不屠道当就是十三业，然后呢就是清净就是三种这个戒律啊，以及呢就是这个行此就是无常圆满这个佛果指引之一切善法啊，就是以这个行此三法的原因呢，就是暂时人们就是获得了就是这个人天的这个快乐，就是究竟呢就是利益众生，就是称这个三种戒多，就是这样来这个会向佛法的话呢，就是诸恶魔作众善奉信，就是佛陀呢就是在经典当中就是述说的这个教言，就是为这个众信的。可是有时候呢，就是翻眼看这个世界啊，尤其是不信佛教的社会群体当中呢，就看出了人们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是诸恶魔作诸善奉信，但是现在呢就是恰恰相反，好像是这个诸善魔作就是然后那个什么这个诸恶魔作诸善奉信，诸恶奉信，就是应该有这样的这个行为一样，就是看他们的所作所为的话呢，造恶业就是非常的这个可怕。而行持三法呢，就是可以说是这个了如成性，就是非常的这种这个微薄，就是那么但愿呢就是他们的这种恶行呢，就是全部就是断尽，就是以此呢就是世界上的就是各种灾难呢、疾病呢，通过全部这个消失。而世界上的人们呢，都这个就像我们这个人们出界的时候啊，就是都行持善法一样的，就是每个人的字就在你所能及的范围当中呢，就是就行持善法。圆博摄觉性啊，这个为神菩提性，诸佛恒摄出端净诸摩耶，就下面就是说那个就是这个尤其是但愿这个众生呢就永远的是不要这个离开，就是我们这个愿菩提性和这个信菩提性啊，就是菩提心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生命，就是不能这个舍弃的。然后呢就是这个行为上呢，就是行为上呢就是尽心尽力的信
形成这个六度完形。同时呢，我们也这个发愿将世界上的所有的众生呢，与这个诸佛菩萨，还有这个善知识呢，就是摄持啊，经常这个垂念加持啊，就没有这个善知识的话呢，就像这个孤儿一样的，就是生活自理啊，就是有非常的这个困难的。然后呢，就是通过这个善知识和诸佛菩萨的这个垂念加持之后呢，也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的一切魔也魔道啊，就是全部这个消失，就应该这样这个发愿。首先我们向那个就是不离这个菩提心呐、啊，就是这是非常的重要。我们在座的人呢，以后啊，就是你遇到一些善知识也好，或者是到一些这个草山呐、啊，就是圣地啊，在这个时候呢，就从你心当中应该这个发愿啊，就甚至你就参加一个比较大的这个法会的时候呢。不管是这个法会上面是举行什么样的，就是凡是这个三宝所依面前的话呢，自己内心当中就是就好好的这个磕头啊发愿呢、啊，心里面就是像来自生生世世遇到生命危险，我不舍弃这个这个殊胜决心菩提心，就是这个非常的这个重要啊，就是我们这个普贤行愿品这个长行文当中也是有了，就是不随什么这个菩萨业这个而供养，不离菩提心而供养，就是这个我们不涉及这个菩提心，然后不涉及这个菩萨的事业，也就是说是菩提心、菩提的性位，这两者呢，就是我们永远也是不能这个涉及的。当然，如果你这个决心、菩提心没有涉及的话呢，你的这个心慈的啊，就是不是自己以及这个到这个智慧之间的六波罗蜜多呢，就是也不会这个容易这个涉及的。这样一合呢，就是诸佛菩萨也会经常这个垂念，让我们这个发愿的时候也是愿我和众生呢，就是永远都是不涉及菩提心，然后呢，就是诸佛菩萨这个摄持，尤其呢，就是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呢，就是断除一切魔业啊，就有关这个般若经当中也是说了，就是这个魔业的话呢，就是对我们每个修行人呢，就是肯定有这个障碍的。般若色颂当中呢，就是说是这个有智慧，就是非常有精进的这个四众人的话呢，就是魔众呢，就是也不会对他这个就是找这个麻烦的啊，就是那四众人呢，就是一个是就是利益众生啊，就是这个不舍菩提心的人，还有呢就是就安住于这个空心境界的人，然后呢就是誓愿啊，就是誓愿那个非常坚定的人，就蒙受那个诸佛菩萨加持的这种人呢、啊，这四种人的话呢，就是不容易就是被魔这个束缚，否则的话呢。
我们一般这个实践当中的话呢，就是某种是比较这个多的啊，比如说这个虚空藏亲闻经啊，就虚空藏菩萨亲闻经当中的话呢，啊，就是所谓的这个摩耶呢，啊，就是讲这个你喜欢这个学校校乘，就是不喜欢大乘呢，这也是一种这个摩耶啊，就是有些人呢，就是对密教也是密宗也生不起信心，对大乘的六度万行呢，就是生不起信心的，这也是一种摩耶。还有呢，就是不护菩提心。不护菩提心的话呢，就这也是一种这个魔业啊，就是最大的魔业是什么呢？就是你对这个有关菩提心方面呢，就没有兴趣，退失信心呢，啊，就是不愿意度众生，不愿意利众生，这就是魔王不行最高兴的一件这个事情的。因此，就是大家就平时的应该就是这么想，就是原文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诸佛菩萨善知识摄持，同时呢，就是远离一切这个魔障，远离一切的魔障呢，我认为就是归纳起来也是就是这个对菩提心就是自造障碍的，对菩提的这个发心呢、行为呢，就这些呢，如果你顺利进行的话呢，那其他的这个魔障的话呢，就没有什么的。下面呢，就是说这个回向成为弥勒之音呢，就是回向实现意愿和还有呢，就是愿这个不幸啊，就是愿你不幸，就是分两个方面。首先第一者，愿诸有情众啊，就是愿诸有情众，万寿永无疆啊。安乐度世是波闻四母名，他这里呢，就是说愿我们这个实践当中的所有的友情呢，就是长寿，然后呢，就是就是应该这个长命百岁，他们在这个度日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不要有这个痛苦，就念这个死亡的这个名称呢，就是也不要这个招数。其实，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个菩萨的这个发愿的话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利益众生，利益众生呢，就是非常的这个重要。然后呢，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一样的，就是不是这个菩提心，还有呢，就是像众生呢，永远的这个快乐，就是这样的一个善心呢，就是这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啊。就所以在这个楞严经当中呢，也是有这样的，就是说是这个圆经得果成宝，主还毒入世恒沙众啊，就是还毒入世恒沙众，将此圣心奉茶树，世则名为报佛。大家都应该
就是一对这个佛陀呢，就是报恩德的这个心。这样以后呢，你的这个世间当中啊，就是让这个获多少知识的话呢，都很这个快乐的。那就这种这个快乐呢，就是不像我们这个世间当中啊，就是经常的是在这个痛苦当中、烦恼当中，这个而这个存活的。应该说是在这个情景世界啊，就像情景世界一些极乐世界的话，那念这个死亡的这个名称都是听不到的，就是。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平时发愿的时候，让世间上的所有的众生呢，就像是这个白居卢住的这个众生呢，就是不管怎么样的，中间就是死亡都是没有的，就是都按照俱舍论的观点的话呢，就是都这个上一千年的，就是像这样的这个众生呢，就是都这个享受这个快乐。源于诸方所编章入以名，充满佛佛者所显妙法音。那么就是也但愿啊，就是祈愿呢，就是一切这个世间当中，就是东南西北十方十域的所有的这个方所当中的话呢，就是让这个章出这个遍满大地的这个如意树啊，就全部都变成了这个如意宝树啊，就像极乐世界啊，或者是33天的这个如意树一样的，就是人们呢，就是像什么获得什么样的这种这个快乐的话呢，就是全部都是在这个如意树当中呢，就是直接降下来，就是而且在这个如意树林当中的话呢，就是。这个无量无边的这个佛陀和无量无边的这个佛刹，就这个佛子呢，就是围绕着，而且这个佛法佛陀呢，就是直接的是这个宣说，就是殊胜的这个佛法啊，就是佛法，就是这是我们众生就是非常这个希望的一件这个大事。普贤行愿品里面也讲了，就是什么这个众会围绕诸如来，悉在菩提树王下，就是很多的这个众会，就是菩萨的众会呢，就是围绕着这个中间的这个佛陀。那么这些佛陀呢，就是在这个菩提的这个树王下啊，就像是释迦牟尼佛呢，就是在这个罗叶园，就是然后跟这个五比丘为主的80000就是天子这个转法论一样，就是世间当中也有这样的，所有一切什么众生与悉以诸因而说法，就是我们每天念诵的这个普贤行愿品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所有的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都依靠就是不同的这个就是所有的一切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依靠不同的这个语言来就是给众生宣说这个妙法，就是所以我们
心里面呢也应该就是这样想。当然有一些情景的事件当中呢，就是像极乐世界这样的话呢，就是佛陀啊，就是自然而然的就是发出这个佛法的妙音，或者呢就是像那个福报比较具足的天界当中的话呢，包括天人的这个天国啊，或者说这个33天的一些这个其他的这种就是树木啊，就是这个废弃呢，他们呢也是宣说这个四法音的，就是这种状况，就是比较奇特的状况是比较这个多的。我们这个就像以前那个法藏比丘，就是在这个佛陀面前发愿一样，我们现在呢也是应该这样这个发愿啊，就是这是一种这个发愿，但愿呢就是四方所有的这个世界当中呢，就全部都是妙殊啊，就是报殊这个遍满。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无量的这个诸佛菩萨，我也是这个但愿呢，就是在他们面前就是听说这个大乘的妙法，就是可以这样，或者呢就是在世间的各个角落当中呢，就是遍满这个诸佛菩萨，而这些这个佛和佛子的话呢，就是就传说这个佛法。无缘释放底，无离无紧急，平淡入手掌，光滑是琉璃。那么普愿就是十方世界就所有的这些这个大地的话呢就是都不要就是变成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娑婆世界那样，就是全部呢就是凹凸不平啊，然后呢就是都变满一些那个就是不清净的一些这个土石啊、草木啊以及呢就是各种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一些这个就是有一些不清净的这种这个事物啊，就是有不清净的这个事物，应该呢就是变成就是像那个清净的这个极乐国土啊，或者是东方琉璃世界，就是在那样的就是在整个世界当中的话呢，就是没有这个沙粒，没有这个土石，没有呢就是刺激别人的这种这个境界树啊，就全部呢就是平坦这个入障，就是以前那个就是在这个佛树啊，就是大乘这个无量寿庄严经当中呢也说了，就是说是这个极乐国土呢就是清净庄严啊，就是清净壮实，然后这个宽阔平啊，就是宽阔这个平整，无有这个丘陵啊，还有这个坎坷啊，然后荆棘、沙砾、土石等等，就是在这个什么这个庄严经里面就是做的一样，就是全部都是这个平常的，就是光枯无边的就是像我们世间当中的一些尤其是就所谓的这个沙石啊，就是这些呢，前世我们这个如果造了一些这个嫉妒心啊，就是还有一些恶口骂人啊，那这样的话，在你整个这个环境呢，就是长很多这个荆棘树，然后呢就是沙石啊，就是沙漠啊，就是一些这个就是
怎么说啊，就是没有这个随缘的啊，就是非常这个可怕的一些这个环境，就是我们讲一些这个因果过河，一些讲这个因果这个经典的时候呢，就是都是因果这个报应的。而整个你的这个世界呢，就是全部都是这个，就像《阿弥陀经》里面所讲的一样，就是什么极乐世界以黄金为地，就是像极乐世界呢，就是以这个黄金为地的，就是或者呢，就是是这个琉璃为地的，就是像那个东方琉璃世界的话呢，以琉璃为地的，像这样的这种情景差度的话呢。我们就是在这个娑婆世界当中很少的，就是可以说是极个别的有些众生的这个福报现象的话呢，它的整个环境呢就是非常这个舒服啊，就是这也是众生的这个功力这个所现前的。还有一些《长阿含经》里面说的呢，说是这个贫敌若障，无有高下，就是真正我们现在的这个凹凸不变的世界呢，就是全部都是变成就像树上是这个就是树在树上一样的，就是这样的这个平地啊，就是光滑柔软还有呢就是遍满都是这个鲜花的，就是就是铺满就是芬芳的香味，就是。Om Maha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